跟他反映说，冷气呢会叽叽叫的声音，但是还是没有改善。所以这一次第二次呢，我换家保养，然后等等看会不会有什么改善，然后再跟大家分享。接下去，现在已经在抽真空了，等一下真空抽完之后，灌冷媒下去会再做测试。那这个地方先帮我签名一下，先用单子。那单子用好之后，他们用好之后，我就可以交你车子了。OK， 这边要签名一下，让你久等的。你迄顶是有啥物部需求？这摆就是讲先帮你做处理。后边一条线迄个有无？胶条那个部分。固定的。对，都帮你弄好了。谢谢。操作一下哦。好，谢谢。我们从保养厂出来了。刚刚技师有跟我们反映说，他有换膨胀阀的一种小零件，他是这样跟我们讲。那我们现在沿路呢试试看，我们每次一停，然后在起步的当中就这样滴的声音。那等一下沿路如果没有的话，表示成功哦。再跟大家分享。对，而且技师。手机掉了。刚刚技师也有反映说，他有帮我们的冷气优化。那我们就感受一下，是不是比之前再冷呢？等等，我会录声音，看一路上有没有声音。OK， 加油！每次那个加油声出来，它就会出来了。目前我们从保养厂出来，然后都没声音了。对，太好了，终于解决这困扰的哔哔声。我本来以为这个是没有办法解决的，所以换师傅保养有差。对，不是换师傅，换别家。真的沿路到目前都没有声音，太棒了。对啊，不然整天开车都是只要吹油门就有哔哔声，你会觉得很吵。因为它的声音蛮高频的那种尖锐的声音。前面又是红绿灯，很棒很棒。停车在起步就知道了。等一下我们小白兔。我以为是真的小白兔，那是一个娃娃。终于停了，停！现在是红绿灯，红灯。马上知道结果，再试一个红绿灯就准。我们现在完全停下来，好起步，而且这会上坡。真的耶！完全没有声音。真的耶，完全没有声音。来，我们来一个总结论，保养的总结论。而且呢，很开心，我这一次呢去保养，有跟他反映我的冷气叽叽叫的声音呢，已经解决了。所以呢，我要跟大家讲说，如果你之前保养的保养厂没有解决的话，我会建议你去换别家看看，真的。像我们早上要出门的时候，沿路上红绿灯一停，起步就是有声音，一停起步就是有声音。后来我们换好之后呢，回来你看，只要红绿灯一停起步没声音，你马上自己就有感了。那当下呢，我有问技师说为什么会这个问题，他是有跟我讲说，他有帮我们换那个膨胀阀，它里面有一个小零件，他换了一个小零件，他是这么讲的。好，那有效果，我觉得就够了啦。好，然后不要再一直叽叽叫，真的很每次一开车停起步就是听到那个声音，真的很扰人。然后而且他们保养还很便宜耶，我这次5000公里，我的费用，然后
有优惠折抵之后变成2200，因为例如说你上一次你是拿洗车券，那就没有那个红利点数。那如果呢你不拿优惠券，你就有红利点数，那你下一次保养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它拿出来用，这样子。好啦，跟大家的总结就是，我的冷气杂音叽叽叫的声音已经解决了，超开心的啊！对了，技师说他还有帮我把冷气优化，所以呢，我的冷气会比之前的冷气再冷。但是因为我们刚刚在等车子嘛，所以我们坐在他们里头一直吹冷气也不太准，所以等改天我出去大热天的时候来试，是一定会最准的。好啦，很开心跟大家分享我的冷气杂音已经 OK 解决了。你们如果有这个问题，可以去原厂，然后看哪一家反应看看，试试看。第一家不行，切记到第二家，有可能就已经解决掉了。好啦，记得哦，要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，拜拜。